说不定有一天你在街上碰见我，我已经当明星了。我觉得好像啊，不要笑，我就不信我会输给那个蠢女人。你嫉妒？我没有啊。走啊！走！我天天晚上都能梦见他。他是谁？时而妩媚，时而又让人害怕。可我眼前总是不断浮现你的脸，总是盼望你出现。他会爱我的，我有爱。可我不爱你。你只爱你自己。不要以为自己什么都懂。哥，哥，还有一场戏要我们去演。你怎么知道你没天分呢？没有你，我一样过得好。如果你有骨气的话，现在就走。我们都不起眼，没有人在乎我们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反正就是挣钱嘛。你不是以前的老孙。是你拍我拍腻了。反正我也成为不了你们想要的那种人。只能普普通通了。现在红了不是很好吗？你都往前走了，不要把我再往回拉嘛。那将来呢？你怎么那么啰嗦呢？和你没关系。什么意思？说呀！你都听见了？我占便宜。生离死别，无需任何牵挂。你就跟他说我逍遥远去，就这样。